好食的料理，食了让人有幸福的滋味。不过，这款滋味却去予歹心、恶毒度的人摕去做歹代志。暗公鸟校长知影了后，就成立一支料理救援队，队员有狗仔阿光、猫咪阿月仔、兔仔阿草、羊仔阿雪。因的任务就是保护在地食食文化。台湾味的料理救援队。来去菜市啊，踅踅咧。有一天，暗公鸟校长拜托料理救援队去菜市啊收集食材进步。哇，四个拢是当着时的果子甲菜色，阁有现捞啊的鱼蛤啊，嘛有卖衫裤、袜啊、牌啊，各种生活用品，真特别。重点是，阁有真侪料理档，片到我巴肚拢咕咕叫，有够枵。阿公，你阁顾想食的尔吼？嘿嘿。食甲超市无共，逐家拢真有特色。咱分组去找校长交代的物件，等下才伫路口会合。我看卖咧，我甲阿草去买三番麦、大白菜甲红菜头，阿光甲阿月仔去找菜园。好。唔知校长叫咱去买大白菜甲红菜头，敢是要煮白菜咯？囡仔兄、囡仔姊，阮的青菜拢是透早现挽的，上青阁熟。敢有人要三番麦？食的珍珠番麦水一个甜哦！哇！唔知倒位有咧卖菜的？嘿，头前咧创啥？遐侪人，咱嘛来查一下。头家，恁的猪仔台哪会遐大？而且猪仔嘛甲人无共呢。嘿嘿，我这唔是真正的猪仔台，这台是上新型的贡丸制作机。您看，我手头这粒贡丸，就是用这台贡丸机啊劈出来的。哇，这贡丸唔但金骨骨，竟然阁会当劈猪仔！唔难呢，恁试食看卖咧，保证香骨 Q 哦。我要吃！贡丸的肉酱应该是爱用贡丸的，哪会变做用猪仔台劈贡丸？我试看卖咧。啊，我会害！阿公姐，有食贡丸的人拢老会害啊！啊，阁有影呢，而且贡丸片着有淡薄仔擦片。这有互避过骹手，当然是鸟车头家。好的料理救援队，恁过来破坏我的好事！你到底搁咧变什么梦？是安怎讲完的才成人？我甲肉丝啊和粉浆搅做伙，漂白过，搁加一丝仔香料，大家都抢咧食。另外，我搁有一贴 Q 弟弟的秘方，嘿嘿嘿。利用料理来控制人，实在是足卑鄙的代志。心爱的人对鸡脚搁水的正面好嫌，这面哪会当怪我？这个好食的料理有香肉的色记、好片的芳气、抓住的滋味，上解重要的是诚意食水天。传统手工的贡丸是讲出来的，互你试看卖，什么是狗的感觉？哇，这是什么工具啊？我的是近来酸卡土豆。鸟车头家的能力消失去啊！救援队煮手工的贡丸分予大家食，真好食，这都是传统的好滋味。
即摆料理救援队成功保护在地料理，嘛感受菜市仔传统在地的人情味。行，做伙散拖食好料的。唔知救援队敢有找着全部的食材？大家好，我是欧巴，伊是狗仔阿光。咱伫料理救援队的第7集有小盖的菜市仔，阿光上爱去洗菜市仔，黑白买，黑白看。这就是阿光买回来，咱来看伊买啥物。一条菜头，一粒金瓜，一粒柑仔，搁一寡青柑仔，嘛会当讲是汤匙仔菜。说落来，咱来小解相关的语词。提醒大家，下面的内容拢是甲放假有关系，建议大家爱先去看放假哦。好闲，好闲是讲对毋捌看过的物，感觉真有趣味，想要去摸、去看、去认捌。Q 短短 ，Q 短短，像即块杏仁粉粿，你甲看。安尼 Q 短短，看着足好食款呢。老下海，老下海，或者是讲人的下海，入去就是骨轮出去的意思。即边海心学乐道的鸟鼠仔头家，做一台猪仔台，请人来瞥公园，搁伫公园内底变骹手，害人食甲老下海。实在可恶，拄好，互料理救援队长着，佮用神机食谱解救所有的人。好佳在有阿光恁料理救援队来阻挡歹人，也无传统市场好食的公园就去了了啊！各位观众，今仔日讲的敢拢会晓啊？逐工听，逐工讲，你就是台语万事通。料理救援队后摆会发生什么代志咧？咱继续看落去，大家再会。